为什么会有一个男人出现在我的脑海里？他到底是谁？琼斯先生在仓库处理任务失败者的时候被拍到了照片，所以被警察带去问话。不过您放心，警方拿不到任何确凿的证据。但是，禁止了琼斯先生的音乐。 我不希望琼斯出现任何的状况影响我。你是我最信任的人，想尽办法把琼斯所有的罪证全都给我消除干净。是。去哪里啊？ 现在就过去找你。啊，主任，我马上就到，你放心，我绝对不会迟到的，我肯定马上到电视台。主任，我到了电视台以后就马上去采访。不相信我？ 怀疑我 ？OK， 我现在要去上班，要不要跟我一起去？现在这个会所多整洁，多清静，没有那些乌烟瘴气的人出现。 还有一阵小清新的空气，在这种环境里最适合谈恋爱。精英，你觉得呢？我，别我，说出你真实的感受。 最好的倾听者，说呀，是哪个那么无趣的人呢？喂，董事长。好，我知道了，我一会儿就到公司。 去隐会所帮忙，你却把隐会所搞得乌烟瘴气。听说你还动手了，现在你们把会所所有的人都给得罪了，你说我这张老脸往哪儿搁呀？
你干嘛用枪指着我？我做的什么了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你肯定因为隐晦所的事情生气。我是你亲儿子，再怎么样，你也不能开枪打死我吧？我这么做，只是想给旱魃的人一个下马威，谁让他们这么嚣张，完全不把我一神太子爷放在眼里。 教训教训而已，何必这么大动肝火呢？爸，别生气，对你的机械心脏不好。 不是我说你，你不会24小时盯紧我吗？永远不要让我离开你的视线一秒。爸，你放心，我会好好教训他。你不要再那俩眼了，出去。 我跟你说话你没听到，我让你出去，听见没啊？出去！爸，你放心，我会教育他的。 知道跟我说谢谢了，但这个谢谢我不接受。今天的事完全因为我，但是我很开心，你终于有那么一点点小感动了。最近比较麻烦，照顾好自己。 千万不要出事！我要进去了，在我进去之前，你千万不要让我离开你的视线。 光凭你拍到的那些照片，根本无法当做琼斯·赛德的罪证。什么？那我岂不是冒着生命危险白忙活一场？你已经暴露了，但琼斯·赛德的罪证不足以定罪，目前还不能对媒体公布，不然的话你会有危险。 我一直都觉得奇怪，EO训练的人为什么那么不堪一击？现在我想明白了，一只小爬虫能有多大的能耐？但如果暗地里有人在帮助他，那就不足为奇了。你说，这个人是谁啊？ 你不用怀疑我，不要因为你犯的错误被警方抓到了把柄，反而怪罪到我的头上。我这次来就是帮你收拾烂摊子的。艾伦以为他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可音乐是我的，他不过是我的资助者，他没有权利掌握我的一切。 我现在就把艾伦最信任的人
你在我房间做什么？我……你知不知道你这样子很没有礼貌啊，兰博。 你知道吗？这是我最心爱的一把琴，全世界只有唯一的一把，它就像我的爱人，我爱它至深。是你刻意隐瞒小爬虫的事情，所以不能怪我。不过，你应该感到荣幸。 因为不是所有人能够完整听完我的曲子，来吧，尽情享受这完美的极致的悲伤吧。等你走了以后，那只小爬虫很快就会过去陪你。
我觉得感情的事情呢，就是这样。以前我离开幽静的时候，我也难过了好一阵。不过，慢慢走出来就好了。虽然你的感情比较特殊，但可能所有的感情都差不多吧。特殊？不特殊吗？你怎么会待在这里啊？因为我喜欢你。既然你的感情那么特殊，你也放不下这段感情，我不会成为你的包袱的。以后我们还是好朋友。什么事情能让艾伦屈从我这一亩三分地啊？我来是要给你送一份礼物。礼物？你的礼物我可不敢收啊。其实上一次那么做原因你也明白，不过是汉拔他。哎，过去的事何必再提，说说看吧，这次的礼物是什么？内鬼我找到了。你的人？很遗憾，的确是我这边出了点问题。这可不像你艾伦的作风啊。资料在你手上，你来动手。你想怎么玩？你觉得猫捉老鼠的游戏怎么样？如果杀了警察的卧底，那我有什么好处？你可以得到我的信任，我相信邵董事长一定也希望得到我的支持，对吧？你考虑考虑，我有的是时间。
董事长。飞毒，那个人该出现了。是。喂。十点，老城区废车站见。好。黄雀已暴露，立刻动身，还不是时候。黄雀已暴露，有损立即支援。琼斯·赛德要杀你，你现在很危险。难道你就是那个？你们已经惊动了他们，不论往哪儿逃都逃不出去。想要离开只有一条路，待会儿上那辆车，那辆车会安全送你们出去。找机会离开，把你拍到的东西交给警察。在仓库告诉我逃跑路线的那个人，是我。我的时间不多了，和你对接的那个警官也是和我对接的负责人，艾伦和琼斯赛德的情报都是我提供的，但是我现在的身份暴露了，你最好告诉龚警官马上停止对艾伦和琼斯赛德的一切行动，否则你也可能会受到牵连。这招实在是绝呀，既然我已经跟你提议联盟，就已经相信你了，你又何必搞出这一出呢？我们总是在最信任的人那里失去了信任，王捕不就是很好的例子吗？为了更好的联盟，这么做也是应该的。我这个人不喜欢说大话不做实事的人，为了表示我的诚意，让我们来一起欣赏这场精彩绝伦的现场直播吧。
有件事情需要你去处理一下，这次猎物的资料就在桌上，干掉他。 你跟童喜瑶说了什么？他是不是艾伦派到我这边的卧底？你们的目标是不是医神集团？我说的话你会信吗？你别管我信不信，你命在我手上。你不说实话，我就开枪了。你是给医神卖命的，无论我说与不说，你都会开枪。 你跟静静说什么了？我好了，现在透明了，我们之间没有秘密了。我相信你不会是我们的内鬼，我们该同德一心。 静哲，我知道你看我不顺眼，也怀疑我。为了以示清白，我就不住在这里了。我知道，我说什么都没有用，你也不用说一些挽留我的话。以后我们井水不犯河水，我先走了。 解释清楚的话，你相不相信我会扣下扳机？现在黄雀牺牲了，艾伦和琼斯赛德的所有的线都断了，这条线我们追踪了这么多年，不仅前功尽弃，还损失了一位好同事。你们四个不是都有各自的线吗？为什么不去支援，让他全身而退？
我真的是想找我哥。别再拿你哥当借口。我说的是事实。我当初看到你身上有和我哥同样的装备，你在这里干嘛？我其实是想找个东西证明你是认识我的，不然的话我不就成贼了吗？是这样的吗？既然你没示意，那当然最好了。我先回房间了。我以为你是幽的人，所以才会接近你。光凭我们两个人根本找不到你的过去和我哥的线索，景哲，我们应该协助警方调查。我的目的只有一个，就是找到我哥。夕阳，哥，哥要告诉你个好消息。是什么好消息啊？哥，你快说。哥带你离开这里了。是真的吗？嗯。哥找到了一份新的工作，终于可以带你离开这里了。不过，哥可能很长时间不能陪在你身边了，但我会回来看你。你一定要学会照顾自己，啊！你根本就不知道，我们这些底层人的生活，看起来像是救济院，实际上，就像地道里的老鼠一样，多么渴望可以在地面上生活。我从来都没有奢望过我可以成为地面上的人。走吧，走吧。哥，你到底在哪里啊？为什么我没看到你啊？现在转身，看你的正前方。这栋别墅是我送你的生日礼物，密码是你的生日加上我的生日。生日快乐，哥！你现在到底在哪里啊？我根本就不要什么生日礼物，我只想见到你，哥。就是在那个时候，我哥做了优的特种兵。不是跟你说了吗？资料里面根本就没有叫童博瑞这个人。不可能，怎么会没有呢？一个活生生的人，怎么可能就不见了呢？我求求你，再帮我查一查，我哥他已经失踪一个多月了，你再帮我找一找，好不好？这里是警察局，不是你胡闹的地方。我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资料里面没有一个叫童博瑞的人，根本就没有。就这样，他人间蒸发了。你为什么不去找幽精？幽精，我找不到我哥了。从上个星期开始，我就没有了他的音讯。信瑶，你哥可能只是忙或者出差不方便接你的电话，你千万别多想了。我没有瞎想，只不过以前他不管有多忙都会给我讯息，可是现在我们明天就要举行婚礼了，以你现在的状态怎么能成为最美的新娘呢？我们取消婚礼吧。你开什么玩笑？我没有开玩笑。我跟我哥从小相依为命，如果我得不到他的祝福，我还举行什么婚礼？幽精，我哥他一定进了某个组织的特种部队了。我在网上调查过，他身上留下的东西
跟网上那些组织里特种部队的东西很相似，好像五大集团也涉及了。你说涉及到了五大集团，就根本不可能被调查。你这样查下去，不会有任何结果的。你怎么会跟那些警察说的一样啊？你说你哥，他真的还在吗？我哥他一定活着，他答应过我的，绝对不会离开我，他会信守承诺的。重复空白寻找，在漩涡中还是有你在何处，看不清楚是非恩怨，终有定数，黑与白向后倒退，或踏出一步，懦弱的曾经的在你口中将故事解读。全部还是容易。